亲爱的各位钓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哥。现在是2025年1月1号，今天咱们下了血本过来钓鱼啊。因为深圳现在岸钓这个资源越来越差，咱们今天来到了人烟稀少的大陆港，走得满头大汗。现在在那个大陆港的大平台啊，从西贡镇徒步2.3公里过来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从这山上翻过来啊，然后的话就是从这边下去啊。从这边下大陆港，今天还带了这个打窝的4.8千克啊，徒步走到山底就到海边了。没有涉外经验的千万不要过来啊！看一下这路，都是很危险的。刚刚从这个出口下来啊，这里是大陆港的沙滩，从西贡镇走了2个多小时啊，然后今天去沙滩的右边去钓试一下，今天还带了窝料。现在咱们就在这个平台前面钓啊，看一下这边大陆港的浪，比那个婺源啊还是吉钓沙都小得多。今天吉钓沙的浪0.5，所以咱们今天没有去吉钓沙，就是因为浪太大了。记得去年新年第一条鱼中的河豚啊，今年又是的。哎，第2条河豚，我看今天能钓多少条河豚？不到10分钟上了3条河豚啊，这心态搞崩了。这一排石头钓过来啊，全是河豚啊，我搞不懂今天为什么这么多的河豚。不行，咱们还是去沙滩的左边去了。4条河豚啊，绑了4个钩子了。哎，我是不是在这里能钓1箱河豚？看了那个沙残啊，还是这个河豚。5、6只了，在这里钓了6、7条河豚啊，走了，钓不了，还是去以前的老地方。我说我们钓鱼背的东西多啊，这些徒步的背的东西比我们还多。看一下这翻过来的路更难走啊，前面就是海，所以说没有涉外经验的千万不要来。从大陆港的沙滩沿着海岸线走过来了，这个老钓位，以前咱们在这里报过枪，准备下竿了。旁边还有登船击钓的，刚换位置啊，马上就一来就双飞，看一下，钓了一会儿7、8条了，好位置就是不一样啊！现在开始下竿，到中鱼多久啊？中鱼！哇，这个可以啊！大陆港的柠檬都是双飞啊，兄弟们，完全解钩都解不过来啊！20分钟看一下，20分钟啊，看多少鱼了？没办法呀，开始在那边半天没一口，这还是打窝好处。看一下兄弟们，真的是狂拉不止啊！这么好的口，看一下，结果下雨了，这一屏幕上全是雨。11点40啊，过来20几分钟，钓了这么多了。哎，走了2个多小时，结果下雨了，又要躲雨。天气预报是没有雨，现在只能躲雨啊，吃点东西。刚刚吃完饭下的小一点了，也开始了。看一下，中，是不是？太满了，等一会儿咱们要杀鱼了。现在雨停了，又开始狂拉啊，又双飞了，看到没？2点半啊，看一下多少鱼了，每口就打2窝啊。红海哥的大比目，来讲鸡钓的，这柠檬太好钓了，鸡钓。柠檬又是柠檬啊，看一下，说下午1点多了，看一下这么多了，只能先杀啊，杀了再钓吧。我回去还要走2个多小时的路，背不动。看一下这杀的这柠檬大不大？杀了一大袋子啊，又在不断的上，哎，所以你看，一时钓鱼一时爽，杀鱼杀的你都没太动，你们一直在杀。这内脏都多少斤了？把内脏打过了。下午2点多啊，还是这么大的柠檬啊，可能跟今天稍微打了一下窝有关啊，又双飞啊。今天的柠檬真的是口太好。现在下午2点多了，准备回去了。看一下鱼货，下边是杀了的，上面因为上午钓的，
整整大半箱啊！如果不杀的话，应该满满一箱。它背不动啊，要是回去的话要走将近2、3个小时了。今天一天的话都是阴天啊，本来想着没什么柠檬钓，今天还可以啊。走路来回5个多小时，钓了不到3个小时吧，钓了应该有7、8斤。回去的话就是更困难啊，一直要上坡，所以背着这个鱼是很重的。然后上这个坡不背东西都很困难啊，何况是背着鱼啊。已经到大平台了，现在还有2.3公里才到西宫村啊。这一箱鱼真的想把它扔掉啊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